周以前，在很冷的莫斯科，有一个很不寻常的爱情故事。谁敢欺负我，他就带兵打过。好像有点道理，不过我爹他怎么想，我是不知道。我只知道他当初是找遍全中国的学校，但是没有一间可以忍受得了我。他就决定把我送过来，希望我能在这边多少读一点书这样。浙江来的姓蒋，难道你爹就是蒋光头？没有关系，其实全中国都这样叫他，我们都知道。不过我好像知道，最近你爹还有我爹，他们是拜把做兄弟，对吧？对啊，那我是不是应该叫你一声蒋大哥？可以啊。就这样，这两个十五六岁的孩子就决定要永远在一起。你就右手拿刀子，左手拿叉子，左手拿叉子，右手拿刀子。对，然后您就把肉给叉住。你们这些小家伙真厉害。我有多大的事情要办，昨天一封与电报就把我骗来莫斯科，才认识几个月你们就想要结婚。我把女儿送到莫斯科来念书，抱着很大的希望，还没几个月就被你这个小子给骗了。想做你们蒋家的人。孔伯父，我对令爱是真心诚意，大可以放心。我这辈子没佩服过几个人，令尊就是一个。我们算是一见如故，结为手足兄弟。不过兄弟归兄弟，交情归交情，要把女儿交给你，你得让我放心啊。这样吧，你就让我，你说说看我这冯玉祥是什么样的人吧。有人说伯父是倒戈将军，更有人说是墙头草。这些人啊，不但不了解伯父，更不了解中国。我认为中国啊，就是要像伯父这样的人，有眼光、有原则的倒戈将军。怎么说？伯父在我这个年纪是一无所有，但是您有勇有谋，年纪轻轻就打遍了天，打下一片。
1915年的时候，袁世凯称帝，您是袁世凯的大将，但是基于民族大义，您知道应该站在哪边，所以您策动反袁，没有你就没有进入中国。你说我该不该敬你一杯？来。1917年，国父倒戈，讨伐张勋的部兵，又在中古历史上加了漂亮的一笔。那我是不是又该敬国父一杯？好。1917年，段祺瑞调派你攻打国父孙中山先生护国军，那时候您宁可被免职，也坚持主和，主张恢复国会。您没有坐以待毙，坚持信念，为了替国家保存实力，加入了直系曹锟。这次倒戈也是倒得好。好的很。还有接下来，您取缔日本国旗，和日本舰长发生了冲突，宁可被免职处分，也要伸张民族正义。您再度出山后啊，领军西北，虽然属于直系部队，但是您为了国家加入了国民军，而后国家统一，加入了国民党。那我是不是又该敬国父一杯？人家说虎不无犬子啊，这几句话证明了你有眼光啊，难怪你看上我女儿。好，我就将我女儿交给你了。结婚还不到一年，中国的国民党跟共产党决裂，而这一对年轻夫妻的父亲也从拜把兄弟变成敌人。在情势紧张的1927年，中国跟苏联的关系降到冰点，大多数中国高官的孩子都预备打道回府，只有尼克拉斯公开谴责父亲，宣誓脱离父子关系。跟你说了，我们现在一定得走。现在中国和俄国已经打起来了，现在不走，以后就走不成了。中国，你到现在还在讲国家界限啊？我跟你讲，我们社会主义没有在讲国家的。那些是书上写的，你还真的相信吗？我们来这里是要学知识，回去建设中国的。你留在这里只会给你爹给国家添麻烦。你是我的媳妇，媳妇就应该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今天我在这边，你就应该留在这边跟我。你到现在还有这种封闭思想，你当初怎么答应我爹的？你要照顾我，今天我们要立刻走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可以啊，你走啊，你走我们就离婚。离就离。就这样，他没了父亲，失去了妻子，一个人在苏联吃尽了苦，8年后被送到西伯利亚。而我跟他的故事就这样开始了。我从小就没有了父母，只有一个姐姐。15岁的时候就被送到西伯利亚做工，还记得风好冷，好冷，衣服又不够。晚上做梦啊，常常梦到住在一个花会开、鸟会叫、没有冬天的地方。我动作慢，常常被骂。有一天 ，Nicholas 看到我在哭，叫我不要怕，慢慢来。我那时候就想，南方来的中国人啊，连讲话都带着温暖。从那天开始，我就偷偷学中文，希望有一天能够离开寒冷的北方。认识了 Nicholas， 日子就不一样了。我们什么都没有，却是世界上最快乐的两个人。大小一二
Plebe. Plebe. Die da ist die Jesik. Ni hao. 你在学中文吗？我会一点点。因为我也在学俄文，所以如果你要学中文，我可以教你啊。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啊。好。他告诉我浙江有多美，黄鱼有多好吃。我每次坐在他旁边听他讲话，就觉得好快乐。他告诉我他爹不喜欢他，也不要他回中国。我告诉他我要谢谢他爹，不然我还碰不到他。他告诉我他16岁结过一次婚，不过没2年就离了。我告诉他不管他以前心里有过谁，只要现在有我就好。他告诉我他心里有另外一个女人，就是他娘。他对不起他娘，他不应该把他娘一个人留在家里。我告诉他不管他心里有什么，只要留一小块地方给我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那时候有2只鸟飞过，他指着那2只鸟告诉我，中国有一首诗说在天上希望能够做2只一起飞的鸟。我知道他答应以后不管到哪里都要带着我一起飞。我爹他是爱面子的人，他做的事我不太赞同，我做的事呢他更是恨之入骨。从小他就叫我去学古书，什么孔子孟子，我学的不好啊，我就被他罚跪，或者是被鞭子抽。我奶奶一死他就要修罗娘，他把财产分给我跟弟弟，他说他要去革命，他不要有牵挂。接下来的好几年，他一下送我到这里读书，一下送我到那里读书。我娘啊，她一个人在老家，哎，我们一年见不到几次。她不喜欢我，因为我不像她，但是我不要像她，我们又不是在同一个时代的人。我那时候参加反帝国列强侵略的示威，被学校开除。他找人说情也没有用。从那时候，他就希望我走得越远越好。我去了法国，后来我来到了俄国，他也不闻不问。那我来到这里已经7年了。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两国关系还不错。我还见过最高领袖斯大林。后来啊，就出了一些问题。我发现我变成他们手上的一颗棋子，他不肯因为我妥协，就连拿我交换俘虏他也不肯。莫斯科气得要死，要我斗争他，把他见不得人的那一面全都抖出来。那时候我也一一照做了。他现在已经成为全中国人的笑柄。你说他会愿意再让我回去吗？阿娘，我已经好多年没有他的消息。有我这个儿子，他不如没有。那你需要什么都听长的，为什么要把你放到西伯利亚？其实我也不知道。也许他们把我送来做搬运工、做矿工，折磨我吧。是希望我爹看到能够心疼我，或是来救我。不过我爹说他就是绝子绝孙，也不会低头，他就是这样的人。后来我看到我爹不为所动，他们可能就懒得折磨我了吧。日子也过了这么久了，我想大概已经忘了有我这个儿子。那你呢？有没有忘记？我不去想，久而久之也就忘了。不过偶尔还是会想起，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，你睁大眼睛看着我，
我就想，这么蓝的眼睛，不就像我第一次看到海一样？那一天阳光好亮，你的头发闪着光，就让我想起了家。就这样，16岁的我嫁给了23岁的 Nicholas， 没多久，我就有了孝文。今天最高领导人召见我，他说等中俄两国关系修好，就要把我们都送回中国。我们，所以我们可以见到阿娘了。对啊，可是我不知道阿爹会怎么看我，因为我知道我爹他是不能容忍背叛他的人。你没有背叛任何人，你没有死在矿坑，没有死在西伯利亚，就是没有背叛他。就算他不能谅解，我谅解你，阿娘也会谅解你。终于能回到中国，心里又高兴又害怕。在回家的火车上，孝文饿了，我们身上只有一块盐，孝文一口，我舔一口， Nicholas 再舔一口。后来啊，我每次哭眼泪的滋味就让我想起那一天。回国以后先去看爹，等了2个礼拜才看到他，对我很客气，看到孝文孝章也很高兴。接下来赶回老家去看娘，娘高兴的眼泪流个不停，抱着我的手也不松开。起来起来，真是菩萨保佑，我求了好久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娘，对不起，对不起这些年让你受苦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我在俄罗斯的这些年，我已经有了媳妇，有了小孩了。我知道，这是好消息啊，我不会怪你的。娘，来叫奶奶。嗯，长得真俊，已经会叫奶奶了。媳妇也好，媳妇也好。嗯，媳妇叫什么名字呢？爹给我取的名字叫做方娘。方娘，这个你名字不好听，从现在开始你就叫方娘。方娘是。那你们回来真好，你们知道我等这一餐等了多久吗？娘，都是我的错。回来就好，回来我们要热热闹闹的。你们成亲的时候，我不在你们身边，你们要补办一个婚礼，我们一定要热热闹闹的。结婚典礼开始，新郎新娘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夫妻交拜。在俄国的 Nicholas 心里只有我们，回国以后责任跟压力把他脸上的笑容全部都偷走了。以前在俄国，虽然他被送去西伯利亚做农夫，送到阿尔泰山去挖金矿，送到工厂去做学徒，他每到一个地方都会交到好朋友，到哪里都是最好的。
现在回国了，就连他自己的爹都不信任他。在俄国13年，他中文字都忘了差不多了。阿爹让他先把书读好，这读书假一放就放了1年多。爸爸呢？爸爸很忙，校长乖，爸爸回来一定会带礼物给校长哦。爸爸要去看爷爷了，怎么没有带校长一起去的？跑来跑去很累呀，而且危险。校长乖乖听话，跟妈妈一起在家等爸爸好不好？后来阿爹觉得他磨练够了，让他入了党，给了他建设新共南的任务，我们就搬到了江西。他每天从早忙到晚，我们连话都说不了几句。还记得有一天樱花刚开，天气好好，我想到我以前希望能够住在温暖的南方，现在我们住的不是小木屋，孩子也一天一天大了，为什么我们两个却好像距离越来越远？哥哥要欺负我了，他自己不读书，我读书他还拉我的头发。你哥哥就是这么顽皮，但千万不要告诉爸爸，不然他一定会狠狠地揍他一顿。那为什么爸爸从来都不打我？因为你乖啊。那为什么哥哥打也不听，就像爸爸也是这样管你吗？没有爸妈，姐姐从来都不打我，她舍不得吃的面包都会留给我吃。那她在哪？不知道哎。我们回国的时候，日本已经拿走了东三省。西安事变之后，为了联共抗日，我们才被放回来。没过3年啊，日本就开始全面侵略。日本认为打中国只要3个月，但是阿爹带着我们硬是撑了下来。每次看到阿爹愁眉不展，我想让他开心。阿爹喜欢听昆曲，所以就托尼克勒斯找人教我。小孩子，没给你添麻烦吧？夫人，您客气了。公子和小姐都十分乖巧，长得又像洋娃娃一样，我真羡慕您有这么好的一对儿女。谢谢张小姐的称赞。那你有孩子吗？我先夫过世的早，留下了我和一对儿子，现在他们都是我妈妈在带。那可真辛苦你了，以后如果有什么我帮上忙的地方，千万不要客气。张小姐上次教我唱的那一首曲子，不知道我唱的可以不可以？不然夫人，我们来试试看。你别笑我，我来唱给你听。曲子叫什么呀？专员说你要唱给委员长听，这本来是牡丹亭的一句，
但我觉得可以唱得高兴一点，喜气一点，所以我就把它换了一些词，调子我也修改了一下，变得比较容易唱。等你熟悉了以后，我就可以教你正统的昆曲了。那可真麻烦你了，我在这里没什么朋友，希望有机会你可以多来走走，多教教我跟孩子。没问题，夫人对我这么好，我以后有机会一定会多来打扰的。战事吃紧，尼克勒斯担心在老家的妈妈，我也担心。看起来不开心，是在担心阿娘的病，还是工作上又有了麻烦事？前阵子又来了一批难民，才刚安顿好而已，疫情马上要爆发，加上我们的医生本来就不够了，现在药品进不来，我很想回家看阿娘，但是我也怕把病带回家。那我去吧，阿娘有我在身边，她的心一定会安一些的。现在外面这么乱，你还想要跑来跑去？没关系，我可以戴帽子戴眼镜，你派些人来陪我，我会引人注目的。等阿娘好一点的时候，我再带她一起回来。这里有家教，有保姆。如果娘她没有早一点好起来的话，你这样担心，你会闷出病来的。我去陪阿娘前，特别叮嘱厨房，要记得准备 Nicholas 的宵夜，一定要热的。不然吃了会不舒服。张小姐，周瑜好。这么晚还没有走？是这样的，玉月夫人带孩子去重庆给蒋夫人祝寿了，但离开前也特别嘱咐我们要帮专员准备宵夜，但是我怕厨房准备的不周，所以我就特别留下来交代一下。那怎么好意思，我回来都这么晚，先坐吧。我想，如果张小姐还没有用餐的话，不如就留下来跟我们一起吃个烧饼。是你回来都这么晚了，不然你再去热一下吧。不用了，不用，走走走。我是想说，张小姐明天还要上班嘛，不如我就请司机载你回去吧。不过我也不好意思请司机等这么久，不如我们邀请司机一起来用餐。然后用餐完，再让他载你回家。好。那我去请司机先生。好。今天难得喝酒，不然我来唱一首诗给你听。那恐怕是对你有弹琴啊。世界坚定，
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在说，人生啊，有很多事都是逃不掉的，倒不如趁还年轻，大醉一场，去做自己想做的事。说得好，唱得好，你说的没错。我也觉得唯有酒才能让我忘记心中的烦恼。张小姐，我觉得我也差不多醉了。那就我去休息了，就让司机带你回家吧。这样。让司机载你回家吧。张小姐，你怎么还在这？专员，专员，你一定要救我！如果不救我的话，我哪里活得下去？我昨天只是喝醉了，我现在请司机送你回去好吗？我们都这样了，你要我怎么回去？我初中一毕业就被迫嫁给我远房的表哥。是后来郭司令看上我，表哥二十几岁就不知道怎么死的，结果他夫家居然还说是我害死了他。后来郭司令还想强娶我做妾，我不肯呐，他就把我丢到这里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那你不要怕，我去跟他好好的讲。新时代的女性本来就有权利选择自己要的人生。你就是我的选择，我要跟你。不行。我对你的心这么久了，难道你看不出来吗？我不要名分，我也不会告诉任何人，就只希望能够偶尔在你身边陪着你就好。你年轻、漂亮、有才华，而我是有太太跟小孩的，我不能跟你在一起，你就不要浪费青春了，好吗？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就要跟你在一起。我不能跟你在一起，我不能对不起方良。你平时这么辛苦，多一个人照顾你，难道不好吗？真的什么都不要，名分我也可以不要，我就只希望能够在你身边，跟你在一起。春光照来飘清雪，怀旧苦思云山歌，雨乡佳人诉离恨。此欢难觅，应书绝。怎么了？没有睡好？该怎么做人呢？还
是死了好了。怎么了吧？我有了。有人知道吗？怎么了？你高兴啊？没有了。可是有没有人知道？没有，说了不会让别人知道的。但是你知道，我还是得把你送到四川，因为这个事情啊，要是在这边传开，我爹一定会杀了我。那个说不定。谁都知道你爹因为你娶了那个俄国老婆，现在都沦为国际笑柄了。还有他的孙子们，现在走在街上都沦为笑话。说不定他听到这个好消息，就会逼着你拿花轿帮我娶进门。你不要拿方良开玩笑。这可不是开玩笑。你要想一想，我愿意爱你，我一辈子隐姓埋名，那我的孩子呢？难道你要让他一辈子不见天日啊？她只是一个很单纯的女人，而且她在中国只有我跟孩子而已，我不能伤她的心。那你就可以伤我的心啊。妈，你不要为难我了，你就在那边好好把孩子生下来，我有空我就去看你，好吗？反正我跟孩子都是你的，以后也只有你了。经过春来雨足无收，我因归去半全是空，一时怀旧互相思，云山不专业总都没有消息啊。孩子都生多久了他也不来看一看。夫人别生气，专员每天那么多事要办，出一趟远门也不容易。是啊，还真不容易。但他就算要来也找不到这吧，妈妈都写错了。那夫人的意思是，你不知道门口写的那什么字吗？张宅。专员要来的是蒋宅，什么张宅，快找人把他换下来。专员，我姓张，但这屋子里还有两个姓蒋的，快找人把他换下来。他不想来看他儿子没关系，你就让别人来看他儿子好了。你不换下来，他哪里找到？我看你还来不来看我。朝来飘清雪，怀旧苦思云山歌，雨乡佳人诉离恨，此欢难觅，应书卷，打破了日本想速战速决的计划，他们就逼阿爹投降，说不然就要把老家炸成平地。阿爹不肯，他们就真的炸死阿娘。尼克拉斯伤心的说不出话，我也怪我自己没能说服妈跟我们一起回家。经过八年抗战，日本终于投降了，可是共产党在苏联的支持下爆发了国共内战。民国38年撤退来台之后，中华民国
跟苏联正式断交。虽然我没有做错任何事，但是我却从此躲在大家都看不到的角落。Nicholas， 每天从早忙到晚，几年下来，他的头发也秃了，人也胖，身体也越来越不好。医生说，他的血糖高，血压高，可是他还是每天东奔西跑。因为我是俄国人，他到哪里我都不能跟着。我知道他爱我，不会看不起我，只是我的出现会让人家想到他曾经在苏联待了13年，曾经加入过共产党。只要不让他为难，我都不在乎。可是有一天，爹要我们两个设宴款待来访的日本首相夫妇。我不懂阿爹为什么要我们请首相夫妇吃饭。他不是不喜欢我出席公众场合，还要我们出面，还让那些记者拍照。你又想起阿娘了。现在国家处境这么艰危，朋友多一个是一个，何况现在经济要发展，日本的技术跟投资是少不了的。当初阿爹不肯投降是为了国家，阿娘也是为国家牺牲的。大家都知道阿娘死的时候我没有多难过，今天我们请首相夫妇吃饭，表示一切都过去了，大家现在要做好朋友。你知道我从小没娘，当我见到娘的那一刻起，就把她当妈了。我知道现在时代是这样，我们也必须跟着改变。也真的是谢谢他老人家给了我这样子的机会啊。看在台湾20年，我老成这个样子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的漂亮。现在我要让大家看看，好，慢慢坐。Nicholas 就是这样，他认为对的事情不管多难他都会去做。虽然我想到阿娘还是会掉眼泪，可是我代表的不只是阿爹阿娘还是台湾。我好高兴我终于能做些什么事了。帮我把校务找来。好。阿爹，校务坐。最近书读的怎么样啊？还不错。上礼拜五你上什么课？学校说你好像没去上课。上礼拜五身体不太舒服，我就没有去上课。这种小事爹就不用担心了。不舒服那是待在家里吧？好像是。你是知道我脾气，我再给你说一次正话的机会，你要是再说谎，我就不认你这个儿子。怎么生这么大的气？他翘课贪玩也不是第一次了。你身体不好，你就别生气了。说谎！我那天不太舒服，我就请张家师带我去看病，就这样。哪里不舒服啊？妈看。龙总在北投，你跑到西门去干嘛？
所以我想说，如果我先去晒晒太阳，可能好比较快，我就请张驾驶顺便带我去逛一逛。那逛得怎么样？没怎么样。没怎么样，只不过是撞死个人。到底怎么了？怎么没有告诉我？你身体有没有受伤啊？就我头蛮昏的，我想说好一点再跟你们讲。该赔偿的我们就帮张驾驶处理好啊，就也不是什么大事嘛。是啊，怎么了？张驾驶要不是开车稳当，会帮我们开车吗？那部车买来的时候，驾驶什么时候开过？你叫人让你顶罪，你这是犯法了啊！你对不起我，没有关系。你把你爷爷奶奶也丢了，你要把张家这个去抓人？你生气了？我没有逼人，我也没有故意去撞人。是张驾驶说他不想要让你们为难，是他自己提的。我撞人，我可以去坐牢啊。我不会让你跟爷爷丢脸。你有走，有走，但是你为什么不想留下来？是我跟你妈把你惯了，你现在闹得这个样子，我们还有回头路吗？你不要打他！是我和你妈没有把你管好，今天我不再不管你，明天你就杀了这两个人。你不要打他！你身体不好，你不要打了。你还怪他？他今天这个样子，你还怪他？我今天要是再不管他，明天他就杀死两个人。怎么对待自己，对待起我们？今天我把你打死，我也支持他们。后来把他送出国念书，遇到了我的媳妇，真的像变了一个人。可是还是爱喝酒，最后被学校退学，被美国赶回来。回来以后还是喝酒闹事，我跟媳妇都管不了他。35岁就生病了，他是不会再闹事了。可是真的变成像小时候一样只会笑。你知不知道我们在一起已经40年了？这几年辛苦你了，有你在身边就不觉得辛苦。来，我帮你夹点菜，这些都是特别准备的烧汤，对你的身体才好。来，吃吧。今天怎么准备那么丰富的菜？因为今天是我们结婚40周年啊，希望你可以一直身体都健康，这样为了我们的家庭好，也为了国家。看你最近有点疲惫，是不是有什么烦心事啊？哎，好的。他就是这样，什么事都闷在心里，不跟我说。台湾虽然经济起飞，可是外交的困境却一直没办法突破。这事情后，又传出了中美断交的坏消息，我想帮啊，却帮不上忙。美国人虽说帮了我们这么多年，其实跟共产党打还不都是我们自己在打。38年我们挺过来了，
823炮战，我们挺过来了。美国跟我们断交，早在预料之中。你别不高兴，你带着我们再听一次吧。那时候有阿爹在，可是现在没有。你没有老，你还是我的尼克罗斯。你相信我？我相信会跟着你从西伯利亚来到台湾。我们这次怎么拼？我们刚来台湾的时候，这里全部都是一片荒地。你看，现在人民过得多好啊！靠别人是没有用的，我们要挺过这些人，要靠自己。我走了以后，不知道下一个人能不能够为人民。我看不到未来，只有把未来交给人，让他们自己做选择。希望他们选最好的政府，最好的总统，带他们走最好。会的，现在全台湾教育普及，全台湾除了我们几个孩子不念书之外，谁不努力？别的我不敢讲，我们台湾的人才一定是全世界最好的。苦了你，这些年你连家都不能。我的家在台湾。思量能继续管理时，何时比风雨外无多日，到如今修筑满山意，家人何处去？夜雨听萧瑟，萧瑟远别离。恨此生长别离，萧瑟远别离，一樽酒黄河侧，一樽酒黄河侧。相望，一直何时相我依然。